啊，化疗会怎样？他说头发会掉光光。啊，我跟小儿子说，那我头发掉光光会很难看呢。昨天中午，小儿子理一个大光头回来，跟我说：“妈妈，我陪你走这一段。”我能不勇敢吗？我能不勇敢吗？啊，就接受医生开刀治疗，也是在民国99年，就是99年12月的这几天，因为我是刚好在民国100年的元月1号开刀。那开刀的时候，因为我较无爱麻烦处理的人，因为我不知道当时要开刀，所以我就把家里面的人都请回去，我自己躺在那边。啊，6点外就护士小姐就来啊，就想要要杀去地找台低安尼来啊，讲，你现在要开刀，我说啊，我没有跟家人说呢。他说没关系，你先去，我会通知家人。啊，就送进去那个开刀手术房的时候，你就先做一挂整理，就麻醉。在我快要睡着的时候，我说阿公，勇敢，你全部。家里面的人都在外面，我真的哭了。我刚才跟你讲，我无勇敢的主给，真的，我一定要勇敢。你看家里面的人就这么的需要我，所以按你准开始，我嘛是努力呀、去动手术，再来做化疗。也真的头发都是掉光了。掉光了的话，我就买了一顶很便宜、很廉价的假发。我在想，化疗就1年就长出来，就买一顶比较便宜的假发。但是这些子女很贴心的就说，今年的母亲节，我们合资来买一顶真的头发送给你。所以我4个儿子、儿女就合资买了一顶假发让我。戴起来实在是。可能是子女买的就会感受不同，就觉得哇，真的好漂亮啊！嘛真侪人起来，我讲我第一顶就水，我本来今仔要递来啦，但是我想，想递来足奇怪的吼算了，我得甲放我做咧。你若去阮工厂看到我，莫怀疑，一定袂认得我今仔是有经过白梳妆打扮，我在家里面的时候就先开洗婆婆，就是披头散发。那女儿呢就开始因为自创品牌之后，牙公品牌要被看见，不然会很心酸呐、因为自创品牌是一条最辛苦的咯，所以就报名参加了咱台南市的文创比赛，这张我翕了就无水，这张较水，我发这张好啊。这张是我去领奖，我第一个时间，去比赛就得奖。因为女儿比赛，伊迄个古摸的人，我就讲伊水瓶座是有头先足歹斗阵的，你敢知？因为不管你是老母还是阿嬷了，对吧？他就是要照他的意思，他就把所有的东西做到最美啊，所以。我安尼逼吼，逼到我真正哪有真认真。真认真去比赛了。有一日啊，伊开门出来甲我讲：“妈，咱得金牌呢！”我阁无啥清楚，我都洋洋想讲，伊敢会钱庄会来讨钱？因为我大儿子迄阵叛逆有叫钱庄啊，所以我弄些阴影哦。啥物代志啊？咱得金牌呢？哇，真的吗？我就较要去头前。开电脑我看，喂，真的是金牌呢！第一时间嘛是较好，我就爱好，我今仔是较努力无好，无好是真爱好。金牌，敢有奖金？伊讲有5万，听到5万就安慰。即马来的开始领奖。我去领奖的时阵，赖清德市长伊真正伫台顶演讲的时候就说，飞体创意皮工厂伊的产品得金牌，演讲也是第1名，他深受感动。我冲着他这一句话，第2年又去比赛了。比赛的为着要去按赖市长手中再个领着金牌，所以我嘛是个得铜牌啊。所以嘛有可能是阮的故事有励志哦。我食这老啊，我就有法当做到安尼。如果有一些比较不如意的人，我在想，他们应该以我为例子。恁绝对无花吗？才辛苦哦。
啥物代志都做着，啥物辛苦的代志都做，为着囡仔。但是，即马我真难袂讲，囡仔拢大汉啊。变做我即马吼有一点仔是较靠时势，较靠囡仔。以前是囡仔靠，啊，即马我是靠囡仔。我即马要做一个物件吼，爱按上大汉的问啊上细汉的，啊，这刚好，因为我已经有依赖性了啦，就，安尼。 我讲到遐啦吼，啊，我即摆来讲，我对飞体的期待，我有当时含一寡平平做包包的，逐个自创品牌咧聊天的时候，因拢足希望做甲像 LV 遐尼大，啊，做甲到会当国际品牌，但是我的野心就是做囡仔小的，我出世伫台湾。 我敢若希望我伫台湾岛会当以后伫我行的时阵，飞体是互台湾咱叫出一个名号，安尼我就真满意啊！如果哪一天，因为我即摆要时间竞赛吼，因为我即摆是癌症追踪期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复发，啊嘛有影当时会等，但是我拢乐观去面对这代志。 该走的时候就走。如果我走的时候，飞体让电脑出走，烧一个终身成就奖，好吧？因为有飞体，有飞马卡有飞体，这种是我的期待啦。啊，所以我就讲到这边，阿德来请咱的陈小辉，我客山来啦，客山来，我叫阮客山来讲哦，好，欢迎小辉。